者汪损海台北报道，陈雷出道30年，金戴住招牌帽子，红西装活力出席记者会，一上台就嗨唱经典歌《欢喜就好》，浓浓的乡土味，炒热现场气氛。更开心宣告七月将首度登上台北小巨蛋开唱，唱遍世界各地的他，坦言有点紧张，搞笑说一切自然就是美，欢喜就好了。人气超长的他，自曝2005年在北京央视和蔡依林、陈奕迅同台出席同一首歌活动时，被一位疯狂歌迷冲上台强吻脸颊，笑称这种情况多到不胜枚，还常会被抢帽子。被问有无来一段邂逅，他笑说忙都忙死了，还谈恋爱，我都以歌会友了。他其实也有备而来，拿出一张张互背的海报报纸，细数当年的丰功伟业，透露某次在高雄开唱，周边整条路都回堵，他在预售屋的招待中心为歌迷签名时，人多到地板竟当场塌陷。陈雷笑说啧啧啧，真正是人山人海，阿雷啦。陈雷儿子和孙子敬上台力挺，妈妈更特地托人献上歌仔汤，上演另类的四代同堂。54岁的他被问担不担心体力，陈雷笑说有啦，就开始要运动了，平常会去健身房，被亏有6块肌身材，他害羞直呼瘦吧唧了。陈雷欢声雷动亚洲巡回演唱会台北长江在明中午开卖，陈雷欢声雷动亚洲巡回演唱会记者会，记者陈毅宽摄，陈雷欢声雷动亚洲巡回演唱会记者会，记者陈毅宽摄，陈雷欢声雷动亚洲巡回演唱会记者会。陈雷又拿出妈妈养的闲散月子左孙子合照，另类四代同堂，记者陈毅宽摄。